不想忘东忘西，念出来就有效。记得以前我们在读书的时候，记不起课文都怎么办？就开始念讲话讲出来，哎，它好像会记忆比较深。好，我把我的眼镜，你在做动作的时候顺便讲。别讲那么快，真的，我把它的时间是就变慢了，你的动作是没办法快。这是训练出来的，训练的感觉。今天晚间8点，请你跟我这样过，东森超市33频道。